充满自信。他狂，他身怀绝技，偷天换日。这人就是沈圣依葬身之死。他想得不错。我要重新统治武林。身陷凌轮，临危不惧。你们错就错在这里。你找的对手是我。横竖你要死在这里。他，一个不灭的传奇。因为我是沈正义。沈正义。